陌生人他们有帮跑树害对对对、嗯、然后就是帮我种一棵树，对，那我觉得其实这个活动的意义就是非常大、嗯、是，然后我去年好像有听说就是屏幕宣言他们已经有就是帮地球有种大概有七十几万几棵的树，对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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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然后我觉得这个数字非常非常的就是让我惊讶，而且我也觉得就是就很开心了，对对 对, 对，因为我觉得这样子其实it like helps a lot, you know? 就这个是来这边拍照打卡，四月就是从今天到五月一号的话，就会送那个小书签，就是其中一个 point。然后另外一个 point 的话，就是因为这次也算是跟林先林先的产品，所以林先产品他们只要任何买的任何的话，就可以得到一个环保的餐盒。然后餐盒呢就在其实里面在就是这个对。那你是说就是在自己家里吗？对对，自己家里我有种辣椒。这样子，对对对，是为了自己下厨吗？对，而且还有葱啊，你会种葱？会啊，就那个很简单呢。葱很难种。不会耶，其实它只要就是那个根，你知道平常其实我们就是去就是市场那边去买那个葱，其实你只要就是那个种那个根那边剪下来，它其实就种下去，它很快，而且你可以浇那个米水，它就会特别特别的快，对。然后就很新鲜这样子，辣椒葱还有什么？辣椒葱白菜丝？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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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的阳台好像只有一小块，所以就是，对对对，没有。我希望有一天可以了，对啊，我很乐意。可是我觉得种树好像要很有耐心，而且在这边也会比较难，对，有时候因为这边天气比较热一点，对，所以就是要。